再还有有关于禁语方面哈，我希望大家要严格遵守。好，白天我们每天下午用晚餐后会有开放个时段，让大家可以做一些交流嘛，是不是？有没有？是吗？啊，所以这个已经很够了。其他的时间段，请大家要好好的遵守禁语。包括在睡觉的寝室里面，因为你心有静下来，就是不要讲话的时候，该静语的时候你不讲话，你就能够将这些课程做更好更深入的消化吸收。如果你像一般的上课，像一般的课程，上课的时候听一听，然后下课的时候就是又是在那里聊天，又在那里聊八卦，谈东谈西，像这样的话，你没有将课程好好继续深化，所以就变成只是停留一些，听到一些知见。这些课程是值得你不断的反复去咀嚼。去消化，这个是活生生的，这个是很深的。你不要说这个听过，这个很浅显，我一听就懂了，你又被自己所欺骗了。那个懂只是知识层次的懂，你的生命还没有真正的懂。你要有耐心，有毅力，一次一次的思维，然后去求真求证，然后练习去做，一定要练习去做之后，你才会知道这里面的课程很实际很实用，讲的也是非常深的啊。你不要说这个那连那个小孩子都听得懂啊，这个就太浅显了。问题是你做到了多少？我们做到了吗？我们做到了多少？你真的了解，你真的看得懂这一部无字天书了吗？所以我们设计的环节让大家白天从清晨到傍晚用晚餐之前这段时间保持禁语，就是要希望大家能够好好的静下来，不要攀缘不要善心杂化，让我们的心能够真正静下来，好好的去消化，好好的深入。你真正一遍的深入去学习，比善心杂乱的学习个五遍都更有效果。我希望每个人生命时间都很珍贵，真的不要浪费。我们就是不希望让大家生命时间浪费，所以希望你们在这一段期间呢要好好的下功夫能够把这个时间做最充分的应用，也能够来到学习最有效果。那学习要很有效果，就是要少讲话